老婆我想你啦，你在外面要少喝酒，烟最好别抽啦。说对，众所周知啊，我们两个土味女明星啊，玩起尬的那叫一个演技精湛，活灵活现。一场戏最重要的就是一个对手，所以今天就带着我的老搭档来进行一场演技的 battle。我们的朋友事先已经给我们准备好了一个标准开头，由我们两个即兴的 freestyle 把它演完整。一位美若天仙的女子一天被奇怪的人缠上了。我是美若天仙的女子，石头剪刀布。那我们得给这个故事添加一点细节，我总不可能是个变态吧，是吧？也不是不行，喜欢这种是吧？这样吧，今天的我是一名经纪人，我看上你了，我要让你加入我的公司啊！我没长眼睛啊！啊，sorry sorry。帽子丫头，哎，不是，你先让我进去吧，我好尿急啊！你皮肤不错，长得也不错，你几岁了？我身材不错，腿挺长的，这脚大了点。你身高体重多少？三围多少？哎、你变态啊你！你到底要干嘛？不错，声音也很洪亮。你会说英语吗 ？Get out！、哎、别急啊，丫头，遇见我你就偷笑吧，跟了我，你很快也会很有名的。啊，你不是要泡我吧？泡你。我不，怎么打的？好大，不是我台词有完，台词有完。哎，第二场戏我们来一点点冲突。经过第一次见面的不打不相识啊，你现在已经是我司的一名实力女演员。但是因为你这个不谙世事啊，得不到导演的赏识啊，你就没有戏拍，你就整天的颓废不堪，我就看不下去了，我就要骂醒他，他从今天开始蜕变，走向成功人生。姐，我今天有通告吗？没有。那我去帮你收拾下桌子。我欠姐是为了你做这种事情的吗？让你多去认识几个导演，你不听，天天就知道黏着我。这么久了，你才演过几部戏，才几个粉丝？你明明知道那不是我想要的。钱呐、啊，钱你不要啊？都三年了，我们衣服穿的都还是一样的，饭都吃不起了，你还有的选？我好饿，我想吃饭，我想要粉丝，我想要很多粉丝。傻丫头。想要粉丝，光靠努力是不够的。我已经帮你打理好关系了，打开这个箱子，你会得到你想要的。粉丝？恭喜你，有粉丝了！我为你下载了绝对演艺手游，这是一款以演艺圈为题材的游戏，可以体验超真实的娱乐圈氛围，还有海量剧本为你磨练演技。公测当天还有机会收到官方送本，祝你出道！感谢官方助力，这波出道稳了。接下来这最后一场戏啊，一定是整个剧的高潮。现在你在绝对演艺手游中已经悟到了成名的方法啊，从此一炮而红。而我呢，作为你的经纪人是吧啊，也顺理成章的上位，成为了公司的霸道女总裁。但你混进娱乐圈啊，非常的辛苦啊，于是变坏了。今天你就是要过河拆桥啊，你要来害我。我想想看怎么反转。我想去那个签售会，他我在电视上看过。哟，大名鼎鼎的花旦，怎么也有空大驾光临了？见到我，你不开心吗？怎么会呢？能跟花旦说上话，是我的荣幸。可你，你坐在我的位置上，看来吉姐，不是吉总。看来吉总是不打算把位置让出来了。在外面你是炙手可热的当红女演员，受人追捧的花旦，但在公司
你只是万千演员中的一个，我才是独一无二的总裁，搞清楚自己的位置。多谢吉总提醒。你出去吧，一会儿我还要和董事长面谈，去把你那些小男朋友都处理好。董事长不会来了，要跟你谈的是我。你什么意思？董事会对你是什么态度你还不明白吗？公司不需要你这种刚愎自用独断专行的总裁，你早该让位。你有什么资格说这些？信不信我一句话就能让你剧组撤资？你少来这套了，你以为你自己很霸道啊？下一任总裁是我。你还记得我们第一次见面吗？那是我多么单纯吗？是你夺走了我的生活。娱乐圈天天都是争夺，步步都是算计，你有想过我要什么吗？你想要出人头地，怎能不被人算计？你闭嘴，我现在就要夺走你最重要的东西。曾经掌握半个娱乐圈的女人，很快就要沦落街头了。这可是董事会的决定，你可别怪我呀。我凭什么原谅你？你无条件伤害我的时候，你眨眼了吗？哈哈哈哈哈哈！丫头，我不会怪你，错的不是你，是这个世界。咱就是无论什么都能完成主位的一个大动作啊，已经刻进 DNA 里了啊。觉得今天我演的比较好的扣个一，觉得他演的好扣零，零。零最后再说一下，今天视频的灵感来自于绝对演艺手游，里面有丰富的玩法和故事情节，从试镜拍摄到宣发，从无名小福一步步成为国民女神，沉浸体验演员在娱乐圈中的成长过程，其中剧本的玩法特别的新颖，感兴趣一定不要错过。好，这就是今天的节目了，谢谢大家观看，记得一键三连哦。